现在是4月25日上午11点，距离募款截止时间只剩下36个小时了。京都局高校吹奏乐部在众筹网站贴文，感谢大家对第3次参加玫瑰花车游行众筹热情支持与推广及留言鼓励。现在我们有大约众筹9383万3000日元，还剩下大约6000万日元就能达到1亿日元。我们每天所得到的支持远远超出了我们的想象，我们真的有机会达成1亿日元的目标。这份成就是属于大家所共同缔造的，我们也收到了很多的暖心支持留言。我们所有人，包括我们的会员，都在以极大的热情阅读这些留言，我从心底感谢您。所以我们在 YouTube 网站的京都局高校吹奏乐部官方频道发布了2023年台湾音乐会的作奏与行进，还有台湾西门町大游行这3个新视频，以表达我们对大家的感谢。在2023年台湾西门町大游行的摘要影片中，可以看到成员们带着灿烂的笑容表演，也受到台湾人民的欢迎。能够与大家一起将会员的微笑和音乐传递给世界，我们由衷地感到高兴和自豪。虽然只剩下很短的时间，但我们会继续传播下去，不放弃，坚持到最后，希望能顺利达到目标，派出200名的成员。我们感谢您一如既往的爱护与支持。